演唱会过了一半，我很开心，然后自己也很骄傲。虽然只有一半哎，但我还挺骄傲的。但现在好像开始又有一点点舍不得，对，啊，好，亲爱的，加场我们再说。其实现在是疫情的关系啊，很紧张，但是我们还是可以聚在一起，真的我很感恩，我们都要感恩。我每一天呢，每一场，我都会用尽全力，当作是最后一场在唱，所以我没有在保留的哈，所以你们不要保留好不好？一开场听到你们的声音我就放心了，谢谢。演唱会过了一半我很开心，然后自己也很骄傲，虽然只有一半哎，但我还挺骄傲的，就是但现在好像开始又有一点点舍不得，对，啊，好，亲爱的，加场我们再说，我还没唱完呢，对不对？其实现在是疫情的关系啊，很紧张，但是我们还是可以聚在一起，真的我很感恩，我们都要感恩，然后也拜托你们，真的哦，一定要口罩戴好，然后要小心，要保护自己，好不好？我们今天要做一个很完美的、很尽兴的来看演唱会，但是又很安全、很安全的看完演唱会，好不好？两年后的你，听说落魄了，几年后的我，是否幸福啊？可能爱停在风中，等三月过去了，别人都懂，我不懂。我们用心交换爱情而寂寞，我们一起为爱情辛苦，两个人的那时候，随三月过去了，总有一个会记得。